王刚、张国立、李保田当初竟然都拒绝出演《宰相刘罗锅》。1996年《宰相刘罗锅》热播，三人成名，万人空巷，但鲜少有人知道这初代铁三角能组合在一起能有多么的不容易啊。在接到剧组邀请的时候，李保田是一脸的不知所云，他觉得自己演不了刘墉，毕竟历史上的刘墉是一个1米9的美男子，英姿挺拔，气宇轩昂的，直到晚年才出现了驼背的现象。李保田觉得凭自己的外形条件出演刘罗锅多少有点不尊重史实了，于是就拒绝了。但架不住导演穷追不舍是再三邀请，李保田这才答应先看看剧本吧。看完之后他还真的挺喜欢这个角色的，思索再三还是决定接下了这个剧本。确定主角之后，导演便开始寻找另外两位重要的角色。很快他们就找到了还在北漂的张国立，那时候的他刚刚因为拍 MV 小火了一把，那英屋里看花的 MV 就是出自张国立之手，此时的他正在做着明导梦呢。所以在宰相刘罗锅剧组找到他的时候，他是拒绝的，好在有邓婕，在他的再三劝说之下，他最终还是接下剧本，这也为他日后拍摄《康熙微服私访记》系列剧奠定了基础。导演估计也没想到最难选的角色竟然是和珅，面试了那么多演员，可没有多少人能把和珅的那种处事圆滑、贪婪吝啬、老谋深算全都演绎出来。这个时候就有人向剧组推荐了王刚，在收到邀请的时候，王刚想都没想就拒绝了。到现在我都搞不清楚为什么找我演和珅，而且当时我都拒绝了，因为除了自己的形象和历史上对于和珅的描述差距很大之外，当时的王刚还是央视的主持人，演这样一个反面角色可能会有损自己的荧幕形象。拒绝之后，王刚就去外地出差了，这一走就是2个月。可谁知他刚回家，剧组的电话就打来了。得50多天回来他不怎么听这信儿了，又给我打电话说我们在等你。脸皮薄的王刚看剧组这么有诚意，于是便答应先去剧组试镜，没成想化好妆的王刚还真像那么回事。我这人面子薄，我说这个不好意思，我说这还等我，我把眼镜一摘，这人就在那一刻另一个人诞生了，和珅来了。试了一圈戏之后，王刚也被这个角色吸引，欣然的就接受了和珅这个角色。三个人就这样走到了一起，不声不响的创下了多项收视记录，还开启了内地剧戏说风的先河。然而这三个人却没能像这部电视剧一样经典永流传。人跟人不一样，有的是不可能再合作的。如果不是李保田和张国立、王刚的势不两立，张铁林还能挤进铁三角吗？1996年，一部《宰相刘罗锅》火遍了大江南北。在那个被琼瑶和金庸占领的年代，这部没有帅哥靓女的电视剧一开播就被众人追捧，剧中三位主演也由此大火了一把。那时候李保田、张国立和王刚成了妥妥的铁三角，根本没有张铁林什么事儿。可是后来这初代铁三角却渐行渐远，观众们对李保田戏好人清高的评价也并非无中生有。李保田是一个对自己对演戏要求非常严格的演员，据说是在拍戏的时候，张国立和王刚曾因为个人原因耽误过剧组的拍摄进度，这对戏比天大的李保田来说简直是不能容忍。可能从那个时候开始，三人之间就已经心存芥蒂了吧。后来宰相刘罗锅热播，巨大的收益让其背后的投资方想要趁热打铁拍摄续集，对此张国立和王刚都是非常的支持的。可李保田却不这样想，他觉得总是演同一个角色会让观众视觉疲劳，再加上他觉得第二部的剧本写得不如第一部好，所以拒绝出演。李保田的罢演直接让宰相刘罗锅的续集胎死腹中，也让昔日的好搭档闹得不欢而散。其实按理说，就算不一起拍宰相刘罗锅的续集，他们三个也可以一起合作别的影视剧，但只可惜自此之后三人便没了合作。对此外界也是议论纷纷，李保田也曾回答过这个问题，他说有些人不可能再合作，也不是有矛盾，就是性格不同，对待事物的看法也不同，对待事情的态度不一样，没有谁好和不好，没有谁对和不对，只是说不相合而已。他嘴里的有的人应该就是张国立和王刚，确实道不同不相为谋，不是同一个世界的人就算硬凑在一起，最后也会因为价值观的差异而分开。后来因为铁齿铜牙纪晓岚的热播，张铁林取代了李保田，和张国立、王刚组成了新的铁三角，而李保田则依旧默默研究着演技。娱乐圈的很多明星，有人离艺术近一些像李保田，有的人离商业近一些就像张铁林、张国立、王刚，人各有志，默契
强求，只是再也没有像是《宰相刘罗锅》这样的电视剧了。时至今日，再度回看这部经典老剧，会发现很多暗藏的深意，也会有很多新的感悟哦。你还在把《宰相刘罗锅》当成一部喜剧看吗？从收视率来说，这部剧在当年的收视率超过40%。从经济效益来讲，这部剧在拍摄的时候只有700万的投资，但开播后却收回了2000万，这还不算海外发行的收益。从拿奖方面看，1996年的金鹰节，这一部电视剧就提名了4项大奖，最终李保田捧回了最佳男主，邓婕捧回了最佳女配，王刚也捧回了最佳男配，该剧也拿到了最佳长篇电视剧奖。不可否认的是，在当时真的很少有电视剧能达到这种成就，它不是名著改编，没有强大的文学文本支撑，反而是在全剧的开篇就指出了不是历史，从而获得了极大的创作自由。它最大的特别之处就是来自于它的民间叙事传统以及人民性的叙事视角。在这部电视剧里，我们能看到正史、野史、民间故事、单口相声，幽默滑稽的风格让观众们忍俊不禁，但是搞笑的背后却是对乾隆年间官场腐败、穷兵伤民、国库空虚等现象的讽刺，这种包裹在嬉笑怒骂之下对制度上的深刻反思，比一般的反腐剧要更入木三分。在电视剧的最后，有这样一个情节：嘉庆登基之后，和珅被抄家，看似朝廷中最大的贪官被铲除了，但是嘉庆在看戏的时候，他一笑，底下陪他看戏的人都笑了，他不笑，底下的人不敢笑，唯有一个人敢和他对着干。这时他在喝茶的时候不小心打翻了一个茶杯，马上就有一个大臣接住了，脸上露出了谄媚的笑容。这一幕很有深意，和之前乾隆吐瓜子片和珅接的镜头相呼应。谁能保证给嘉庆接杯子的近臣不会是下一个和珅呢？一朝天子一朝臣，如果制度不改变，历史依旧会重演。而隐退后的刘墉重新回到了平民大众之中，虽身着破衣露帽，但却依然自得，有一种看清官场、看清人世的彻悟。最后他和小孩一起弹珠子，说了一句意味深长的话：我就在这看着，让你们离皇上远远的。苍凉的落笔余味悠长，引发的深思却是久久悬于人们心中。宰相刘罗锅从来都不只是一部戏说喜剧。